近日，一款由粟米粒、紅蘿蔔粒和青豆製成的三色豆啫喱在網絡引發熱議。有網民分享同事自製 DIY 這道創意甜點的過程，從煮啫喱水到凝固成品的影片一曝光，掀起支持派與反對派的激烈辯論。令人意外的是，這款被部分人視為暗黑料理的創意食品，原來電視節目《天生食材必有用》曾介紹過，讓這場三色豆之戰再添話題。台灣有個媽媽咧，就係整咗個三色豆啫喱，然後係喺上面加咗士多啤梨啦、蝦啦。我覺得好奇怪。我冇嘢啊，我覺得有啲好似馬豆糕啲 friend 咯，幾好食啊！支持者說：人生必試的獵奇體驗。部分三色豆愛好者對這道料理展現高度興趣，直言人生一定要食一次，並分享自身對三色豆的喜愛。年紀越大越接受到，同炒飯、通粉都好夾。更有人提議進階版三色豆雪糕，也有嘗鮮者證實味道可行。樓主同事更留言大讚，整得好食，我食晒成嚿。然而，反對聲浪同樣猛烈，連三色豆忠實粉絲也直言，愛好者都覺得係極刑，批評將鹹味蔬菜混入甜啫喱，根本係邪魔外物。網民更戲稱發明者是三色豆恐怖分子，揶揄要報警處理。理性派則探討製作細節，啫喱底味是荔枝還是青檸？三色豆有否出水去清味？建議改以紅豆或綠豆搭配更佳，或改造成鹹點牛肉三色豆。樓主回應指同事以貼心出水加糖，但因豆量超標2倍，需事後補救。